好多人都觉得啊，就是你咳嗽了，一定要多吃水果，多吃水果。哎，吃水果一定是能对咳嗽有好处的，这可不一定啊。咱们先说说啊，就是你咳嗽的时候，哪些水果不能吃？第一类呢，就是含水分少、糖分高的水果，比如什么呢？这个荔枝啊，龙眼呐、香蕉啊，这个榴莲呢，等等这一类的呢，含糖分高、水分又少。糖啊，在这个消化过程中，它是吸收体内大量的水分的，这个时候就会造成痰液更加粘稠，不易排出。第二类呢，就是比较生冷的这个水果，就凉性、寒性的水果，比如说西瓜呀、柿子呀、枇杷呀。那这类的水果的话呢，它主要的问题是刺激胃肠道，就本身生病的时候啊，你的食欲就不好，消化能力下降，我们就应该让肠道呢多吃一点营养丰富的这样的东西啊，增加抵抗力。吃了这些这种胃疼啊、恶心呐、然后消化能力下降，不利于疾病的恢复。那要吃这些不是说一点都不能吃啊，所以呢，要吃的时候要注意，第一量不要大，第二的话千万不要空腹吃。第三类呢，就是咳嗽的时候呢，不要吃这种味道比较刺激的，就容易引起咽部的不适啊，比如说柠檬啊等等这些啊，就会引起这种咽部不适，咳嗽更厉害。那么咳嗽的时候，我们应该选择什么样的水果呢？就是像那种水分比较多，然后呢糖分比较少，味道呢相对啊别那么刺激，温和一些的，像这个梨呀、苹果呀，像火龙果啊，哎，吃一点这些的话，是对我们缓解咳嗽有好处的。